演员周迅，台湾导演侯孝贤。周迅也是本届金鸡奖最佳女主角提名奖的获得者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把热情的掌声送给周迅，还有台湾著名导演侯孝贤。那我知道周迅其实拿到过很多影后的桂冠了，不过这次呢是第一次入围金鸡奖最佳女主角的竞争。能不能跟我们介绍一下现在踏上金鸡奖的红地毯，心情如何？心情依然还是挺兴奋的，然后这也是我走过最长的一个红地毯。在这里我们也要用掌声来祝福一下周迅，好不好？希望她今天晚上有一个惊喜的收获。好的，谢谢周迅，谢谢侯孝贤导演，这两位谢谢。